在搜索地外文明计划的一次年度论坛上，科学家保罗·戴维斯再次提出，如果外星智慧文明真的访问过地球，他们最有可能留下信息痕迹的地方，不是金字塔或外星飞船残骸，而是我们身体里的 DNA。1962年，弗朗西斯·克里克站在诺贝尔领奖台上，心中却有种奇异的空虚感。他和詹姆斯·沃森因为发现 DNA 双螺旋结构而一举成名，成为了科学界的巨星。但是很少有人知道，这个改变人类命运的发现其实源自一次不那么光彩的秘密窥窃。故事要从1953年说起，那时的克里克37岁，风度翩翩，嗜酒如命，信奉理性至上，但他最大的癖好是喜欢站在显微镜前想象原子。他的搭档詹姆斯·沃森年仅24岁，是个有点鲁莽的美国小子，满嘴的咖啡因，夹杂着哲学与八卦的理论狂人。两人一个是学物理的，一个学动物学，正儿八经搞生物的其实一个都不是。而真正能拍出 DNA 清晰结构图的是在伦敦国王学院的女科学家罗莎琳德·富兰克林。她拍摄的那张照片51是一张精确的几乎能看见神的 X 射线晶体照片，它记录下了 DNA 结构的秘密，清晰的 X 形状正是螺旋结构的证明。而这张图像它从来没有授权过任何人使用。然而这张富兰克林的宝贝照片却在某个星期五的下午被他的同事威尔金斯偷偷借出来，交给了沃森。克里克盯着照片沉默了几秒，然后猛地起身，整个人如遭雷击，瞠目结舌地大吼道：天哪，詹姆斯，我们找到了！当天下午，他们就用纸片和金属丝搭起了 DNA 双螺旋的原型，就像两个孩子在搭积木，只不过他们搭的是生命的钥匙。傍晚时分，两人冲进剑桥大学附近那家老酒馆老鹰酒吧。克里克一边推开门，一边对着满屋子的学生教授大喊：我们发现了生命的秘密！酒吧老板已经习惯了这两个疯子，他没说什么，只是默默给他们各倒了一杯黑啤加烈性威士忌的混合酒，这是克里克的灵感酒。3杯酒下肚，沃森开始在酒吧的餐巾纸上画起了螺旋结构。克里克站上椅子，大声朗诵达尔文的《物种起源》，嘴里含糊地喊：进化，别傻了，这玩意儿是神写的代码。当然没人把这两个酒鬼的话当真，但他们俩的确发疯般的醉了。据说那天晚上，克里克跑去踢了院长家的垃圾桶，还用粉笔在实验楼门口写了一行字：上帝就是一个程序员。同诺讲到异端学说， DNA 不像是地球上的东西。多年后，克里克在一次访谈中坦白说，那晚我在酒吧里说的醉话，现在看也许是真的。1973年，他正式提出指导性泛种论，认为 DNA 的复杂度太高，不可能是地球自发生成的，它更像是被写好的程序，由外星文明设计并投放在地球。这番言论一出，科学界哗然，有人成为他的拥趸，也有人嗤之以鼻。但他不再争论，他说，当你真的盯着 DNA 看久了，你就会发现它不像自然长出来的，更像某种智慧生命写下的操作系统。这一年他57岁，那个曾经在酒吧桌上写出生命的秘密的疯子，如今相信我们地球上的生命只是一次更高文明的实验。科学家在完成小白鼠的基因组测序时，惊讶地发现它竟然拥有大约2万个功能基因。他们本以为这只是低等哺乳动物的标准配置，然而当人类的基因组也被解码后，全世界都屏住了呼吸，结果竟然几乎一样，人类也只有大约2万个功能基因。作为唯一拥有语言艺术文明与科技的智慧生物，科学家原本设想，我们应当拥有至少几十万个功能基因，毕竟我们能写诗，能建城，能登陆月球。可事实就像一记响亮的耳光，我们和一只小白鼠的编码量几乎持平。那么问题来了，是什么让我们成为人类？我们与其他动物之间巨大的差距究竟藏在哪里？当研究者进一步分析时，发现人类基因组中只有不到 3% 的序列参与制造蛋白质，剩下的 97% 被早期科学家不客气地称作垃圾 DNA。 然而不是所有人都这么认为，一位当年被人忽视的女科学家芭芭拉·麦克林托克就是站在垃圾堆前第一个发出质疑的人。她1902年出生于纽约，
从小表现出对生物的极大兴趣，却因女性身份常年遭遇冷遇。在康奈尔大学，她被允许读研究生，却不允许她出现在研究团队合影里。在她担任教师期间，有些同事甚至拒绝与她共用实验器材。她的研究成果被同行讥讽为巫术或生物占卜。1930年代，她在研究玉米色素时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现象，某些 DNA 片段会从染色体的一个位置跳跃到另一个位置，还能引起玉米颜色突变，她称之为跳跃基因。然而这一发现被主流学术界否定，很多男性科学家认为这不过是巧合或实验误差。直到1983年，年过80的她才终于因跳跃基因获得诺贝尔奖，成为首位单独获奖的女性遗传学家。她没有组建家庭，也没有离开实验室，她一生孤独，被誉为跳跃基因之母。她曾写道， DNA 不是静止的，它像拥有意志，会在不经意间改写自己，而她的人生也像一个被跳跃的基因。性别歧视不是芭芭拉一人的战斗，20世纪早期，整个世界的女性都在为被看见而奋斗。1902年，芭芭拉刚出生那年，中国大多数女性还在裹小脚，欧洲许多国家的女性连投票权都没有。美国著名天体物理学家维拉·鲁宾发现了暗物质旋转速度不符合常规的引力异常，却被无视多年，最终错失诺贝尔奖。而在艺术、文学、金融等各个领域，无数天才女性因为性别消音于历史，她们如同 DNA 中的沉默基因，曾被误判为无用、可有可无，直到被重新激活才震撼世界。如今，人类已经识别出多种跳跃基因，它们不仅能左右外貌、抵抗疾病，甚至可能控制衰老。在这些垃圾 DNA 中，还藏着许多神秘的沉默基因。例如，尿酸酶基因原本负责分解尿酸，后来因突变被封印，导致现代人更容易痛风。可它也曾帮助人类在远古时代储存更多脂肪，成为一个进化中的备用方案。抑癌基因能控制细胞生长，抑制肿瘤，但在部分人群中沉睡多年，直到某个突发事件将它激活。还有内质氧化酶基因，人类已无法通过自身合成维生素 C， 原因就是这条基因早在进化过程中就休眠了。为什么这个如此关键的功能会被关掉，没人知道。科学家甚至在研究所谓的永生基因，那是让水母蠕虫细胞不断自我更新的密码。而在2019年，美国研究人员曾在酵母中移除大片垃圾 DNA， 发现酵母生长反而更稳定，寿命更长。那么问题来了，这些垃圾究竟是无用的冗余，还是某个高级文明刻意留下的备用模块呢？ DNA 像是一本多层加密的手稿，其中有正文，有脚注，有被划掉的段落，还有那些等待解锁的隐藏章节。如果说 DNA 是一本复杂的程序代码，那么科学家在注释这本代码的过程中，发现了无数段陌生的注释符。这些信息既不像人类自己写的，也不像自然生成的。在深入研究人类基因组的过程中，科学家发现我们体内竟然隐藏着上百万段古老病毒的遗传信息。这些病毒片段不是感染造成的外部伤害，而是早已嵌入我们基因的遗传成分，一代一代传了下来。这些片段被称为内源性逆转录病毒，它们就像是遥远过去某个生物在感染病毒之后，将病毒片段意外整合进了自己的 DNA 中，最后这些病毒代码被稳定地保存在后代身上。而更令人惊奇的是，某些片段只在人类中存在，与其他任何物种都无对应项，这也引发了许多科学家的猜测与争议。哈佛大学数学家大卫·柏林斯基曾经进行过一个计算，假设整个地球早期是一个生命浓汤，水、气体、电解质和闪电在一起搅动，每1秒钟摇出一个新的 DNA 组合，想生成一个真正有功能的 DNA 序列，所需时间远远超过整个宇宙的寿命。他说这不是不可能，而是根本不可能。这让人开始重新思考，这些陌生代码是自然随机的吗？还是某种智能存在写入了某些种子段落？ DNA 会不会不是自然产生的，而是某种高级智慧的作品呢？弗朗西斯·克里克提出的指导性泛种论正是对这种设想的一种尝试性解释。他认为外星智慧生命可能在宇宙中多个星球上播撒了适应型生命代码，观察哪一个星球最适合演化，地球或许只是其中的一个实验平台。这一假设并非没有依据，
科学家发现地球上生命的基础构造碳链、左旋氨基酸、DNA 四碱基编码方式在理论上完全可以设计为另一种形式，但我们却统一使用了某一种语言。这就像世界上所有计算机都只运行一种原始系统，为什么？又是谁决定的呢？科学作家保罗·戴维斯曾提出一个设想，假如我们是外星实验的一部分，那外星文明很可能把流言藏在我们最稳定、最核心的载体 DNA 中。而如今，人类自己也开始迈入了造物者的行列。CRISPR 技术让我们第一次可以像程序员一样剪切、编辑、粘贴自己的遗传密码。2023年，科学家已经成功使用 CRISPR 技术治愈了数种遗传病，更大胆的实验正在进行，增强人类体能，延缓衰老，复活灭绝生物，甚至让婴儿定制未来。有人说我们正在成为上帝，也有人说我们只是在重演另一个文明早已踏上的道路。如果人类是被设计出来的，那么今天的我们也许正是他们的复制品、实验体或者学徒。我们在探索宇宙的同时，也许宇宙早已通过 DNA 在我们身上留下了他们的指纹。如果真的有高级文明在宇宙中播撒了生命的种子，那他们是否留下了什么签名呢？就像艺术家在画布一角署名，程序员也可能会在代码中留下彩蛋。科学家们开始认真审视 DNA 中是否藏着那条信息。2006年，美国国家人类基因组研究所启动了一项计划，名为 ENCODE， 目标是彻底解析非编码区的功能，也就是那些曾被认为是垃圾的部分。结果令人震惊，这些区域中有大量重复序列、对称结构，甚至还有某些反转句式。数学家与语言学家受邀参与了分析，他们发现这些片段在结构上与某些语言的句法规则高度相似，甚至出现类似嵌套、递归的构造。部分研究者认为，这些序列可能是高度压缩的信息，只是在没有解码器的情况下，人类还无法读取。瑞典农德大学的研究团队曾发现，人类第7号染色体中有一段奇特的碱基序列，结构上极度整齐，而且在已知的10万多个样本中毫无变异。他们称之为不变片段，像是某个人故意嵌入的一段只读数据。诺贝尔奖得主 DNA 测序技术的先驱克雷格·文特尔在2010年创造出首个人工合成细胞时，就在 DNA 中写入了一段英文字句，同时还留下了3位科学家的名字。这道话被编码成 DNA 序列，并写入到名为杰西维埃合成 1.0 的合成细菌基因组中，也就是说，人类已能在 DNA 中藏下信息。那么，如果我们能做到，为什么别人不能呢？难怪科学家保罗·戴维斯要提出，我们可能不需要金属飞船或者无线电波来搜寻地外文明，真正的宇宙信号可能早已藏在我们体内。DNA 既是生命的蓝图，也有可能是宇宙的留言板，只是我们还看不懂那封信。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期见。